住个三套房子拆迁嘛，房证上就差一个人名的事儿的。又来钱了，哎，还有，手慢了。妈呀，这不我女婿吗？你咋还整这个了呢？这不是托您的福吗？胳膊打钢板了。然后老板说这钢板影响公司磁场，我无薪无限期休假了。不是，你可别跟他拽了，你这不就被开除了吗？还生我气呢？生不生气的？你怎么现在跟我是同行也捡上垃圾了呢？我看你能一样吗？我这叫有偿性废品处理再生资源回收环保生意。你这生意人你就别来找我了吧，我都够惨的了。再说他也根本不爱我呀。不是，你话不能那么说呀，你不知道当今社会有五大谎言呢。高价回收，旺铺转让，马上就到，差0.01提现，我爱你们。是这么事儿哈？买谈感情多累呀，缘分不够的话，咱就缘分凑嘛。我那条件不行，我月薪跟孟母一样，都是3000。妈呀，巧了，你跟我姑娘门当户对，我姑娘就是孟母，她也3000。啊？这不三套房子拆迁吗？房证上就差一个人名的事儿了。我姓卢，呸！我不是那种人，我很有原则的。我从小我接受我的良好的教育，我妈跟我说。开哪个？卖凉皮儿，开这个吧。啥？妈，这玩意儿是啥呀？你别着急，女婿，我带你去个地方，走。